妈咪 I love you。我妈会打呼，属于比较猖狂的、比较豪放型的那种。我睡不着，是你那种你先睡着了之后，还会被她的打呼声吵醒的那种打呼。我是真的是就是皱眉头。怎么可以那么吵？妈妈形象今天点我有没有？她就是很我妈是可爱型的。对啊，不行，小狸猫你不能这样子侮辱我妈妈，因为我妈会偷听。好，我记得有一天晚上，他们就是去爬山回来很累，他们3个在叽叽咕咕嘎嘎，叽叽咕咕嘎嘎，让我爸爸不准动，不可以，我妈离开了。好，我记得那个房间有个小沙发，我当时真的气到就是跑去沙发上坐着，他这样。就到底要不要给人睡啊？那种感觉。早上起来的时候，你们知道吗？就是在沙发上面的那一团衣服，全家的全部都集中在我妹、我弟还有我妈的头附近。因为我想着，如果我可以把它们盖起来，不要那么吵的话，应该会安静一点。这时候我说不算了，那衣服还蛮薄的啦，可以啦。